好，另外看到春节团圆，餐桌上不可少的就是年糕啦。其中甜的口味最受大家欢迎，炸的酥脆，色泽金黄，喜气洋洋，象征年年高升。年前老店人潮满满，其实除了用糯米做的糖年糕，还有用蓬莱米做的宁波年糕，口感弹牙不粘，而松软带 Q 劲的上海松糕也有许多的拥护者。木头模具一敲，热乎乎松糕蹦出。坚持纯手工的糕团老店，开业也75年，每到年前总是人潮满满，饕客通通为了这记忆中的老味道。这个比较爽口，年糕比较黏腻，我觉得红豆年糕也是软软的，就是软糯了，蛮好吃的。其实逢年过节还是甜的年糕最受台湾人欢迎，下油锅炸的酥脆，色泽像金条一样喜气洋洋，也象征年年高升。切开后里头满满的红豆，咬一口就甜到心头。就过年嘛，大家团圆，那年糕去炸一炸，这样甜甜的蜜蜜的，很好吃，500-600个。而一块块的糖年糕主要是以糯米做成，口感比较黏，适合油炸，而宁波年糕则是用蓬莱米，口感弹牙不黏，适合热炒或是煮汤。而同样用蓬莱米的上海松糕，吃起来松软带 Q 劲，搭配红豆馅也有许多拥护者。宁波年糕它可以炒咸的，切片炒咸的，切大块的话是火锅大锅菜都可以下去，它比纯米的比较不会烂。不同地区的年糕各有特色，甜的咸的都成为餐桌上的亮点，而老店业者则透过双手把好滋味传承下去。记者卢志敏、刘轩台北采访报道。一年只开一次炉火的话，到底卖的是什么美味？这是高雄市美浓的传统柴烧年糕，从制作到完成全部是手工制，而且下锅蒸煮的时候必须24小时照顾炉火，遵循传统古法做出的美味非常受到欢迎。一整排大锅同时点火起灶，柴烧24小时不熄火蒸煮古早味柴烧年糕。锅这边大哥，火不够就加木头，业者利用龙眼木或相思木温火慢煮，每个小时都要搅拌，才给煮出暖 Q 年糕。你们吃看看，有点熏，但是就是要这样的话才有它的古早味，太好吃了，所以一直流眼泪。民众忍不住泛泪，因为等待过程中炊烟袅袅，眼睛被熏到，眼泪直流，笑称是传说中催泪年糕。烧火烧的时间长，就做起来就比较。味道就比较香，没有时间长的时候，你都那个味道就还没有跑出来。一年只卖过年一档，卖了快50年，传到第四代，业者坚持遵循古法，从洗米到蒸年糕全部手工制作，光是搓米团必须从一整块搓到浓稠，相当费工。白砂糖，然后跟白糯米，然后下去蒸煮24个钟头以上，那中间火都不能断，那。做出来的料理它会比较有韧性。我做2年以上还有点熟练。从洗米到出炉，经过2天的细心制作，才可以成就一块传统柴烧年糕。一年仅一次的美味，值得细细品味。记者洪荣斌、许琼文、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